大家好，我是轩妈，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气温变化，夜晚温差很大，孩子容易踢被子，加上白天玩耍的时候比较热，脱衣频繁，孩子着凉了。接下来几天感觉嗓子有异物感，不断的清嗓子，根据观察到的症状，觉得是寒症居多，我就给他艾灸了大椎和涌泉，但是灸了2天，感觉效果不明显。家人实在不放心，就去看了医生。社区的医生判断孩子是嗓子有点发炎，给开了小儿烟扁颗粒，服用之后没有改善的症状。我仔细阅读了说明书，看了一下具体的成分。小儿烟扁颗粒是治疗嗓子发炎的，以及扁桃体发炎，主要作用就是清热解毒。但是我观察孩子的寒症居多，主要症状是痰是白的，包括清嗓中出来的痰也是清新痰，舌苔偏于正常舌苔，应该不属于热症范畴。只是嘴唇有点干，应该是缺乏津液，综合判断这些症状不属于热症的范畴，津液不足也就应该是虚火。根据自己这段时间的学习辩证分析，于是我从家中找了几味食材，主要方向是从滋阴润肺的角度去治疗。喝了1天，当天晚上就觉得孩子的咳嗽明显缓解，后面连续喝了3天，果然孩子夜里已经不咳嗽了，只有白天有少量的咳嗽声，效果太让我意外了。今天把它分享出来，希望大家跟我们有类似状况的朋友可以见到，比起雾化抗生素治疗真的是好太多了。也愿我们的孩子们都健康快乐的成长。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首先准备1小把甘草，甘草的功效和作用：第一，清热去火。甘草可以说是人们比较了解的一种药物，它能够起到很好的清热去火的效果。大家在夏天的时候可以将甘草泡水喝，这样人们很有可能会出现口干或者上火的问题，这个时候适当服用甘草茶就能够起到很好的清热去火的实际效果。第二，医治咳嗽有痰。在平时如果人们出现了咳嗽、咳嗽痰多等问题，大家可以选用甘草缓解。甘草能够帮助人们很好的改善咳嗽的问题，它还能够起到很好的化痰止咳的作用。用甘草泡水喝，不但能够让我们的咽喉觉得透亮舒适，针对一些咽喉也有很好的护理效果。第三，健脾养血。甘草里面含有的物质可以说是比较丰富的，这些物质到了我们身体中能够很好的推动肾脏功能以及其肠胃的身心健康。适当的吃甘草能够帮助人体减轻一些脾胃虚寒的其问题，还能够帮助人们改善带倦、困乏、疼痛、腹泻等状况。第四，美容养颜。甘草泡水喝的作用还包含了美容养颜，它能够令人体的情况更强，另外还可以合理的排出人体内毒素，令皮肤及其健康状况更强。甘草清洗干净，控水拉出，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准备几片化橘红。化橘红中药名为芸香科植物菊，及其栽培变种的干燥外层果皮，秋末冬初果实成熟后采收，用刀削下外果皮，晒干或者阴干，在中医上认为具有散寒、燥湿、理气、化痰、宽中、健胃的功效。对于风寒咳嗽、痰多气逆、恶心呕吐都有良好的作用。第一，化痰止咳。风寒咳嗽，化橘红首要功效，无论是寒咳或者干咳，服用化橘红均可见效。咳嗽分为热咳和寒咳2种，热咳是由于肺热造成的反复咳嗽，比如过量的食用上火食品，如煎炸、烧烤等，表现为喉咙干痒、干咳少痰或者痰色黄质粘稠。寒咳多由受寒引起，表现为咽痒咳频，痰
痰液稀薄如泡沫状。第二，久咳、气管炎、哮喘。中老年人久咳或者哮喘，服用化橘红为首选。对久咳、哮喘必须坚持服用，并逐渐适应，方可起效。第三，食积伤酒利气。抽烟喝酒人士之佳品，烟酒对肺胃肝以及喉咙损伤最大，同时居住在城市、汽车以及工业废气居多，长期吸入过量后导致习惯性呼吸道感染发炎，常服用化橘红便能减轻酒精以及废气对这些人体器官的损害。化橘红清洗干净，控水捞出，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准备一个罗汉果，在日常生活中购买罗汉果之后，通常用开水饮用或者凉茶煮沸。因为罗汉果尝起来酸甜口渴，具有清凉的性质。第一，罗汉果有清热解毒的作用，可以有效清除体内的热毒，对于痰火、口腔溃疡、热病等都有很好的疗效。第二，改善肠胃功能，罗汉果可以促进肠胃蠕动，增强食欲，帮助消化，缓解胃肠不适，尤其是对于食欲不振、消化不良、腹泻等症状有一定的改善作用。第三，降血脂、减肥瘦身。罗汉果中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可以有效降低血脂、胆固醇，帮助体内有害物质排出，达到减肥瘦身的效果。第四，抗氧化，延缓衰老。罗汉果中富含多种抗氧化剂，可以抑制自由基的产生，减缓细胞老化的速度。第五，降血压、润肺止咳。罗汉果还具有降血压、润肺止咳等作用，可以帮助缓解高血压、咳嗽等症状。罗汉果洗干净，把它捏碎，放入一旁备用。接下来准备一个养生壶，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加入1000毫升左右纯净水，按花茶的键煮20分钟。朋友们，制作视频不易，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非常感谢。时间到了之后，煮好的水把它倒出来杯子里，稍微晾凉就可以直接饮用。这一款祛痰止咳茶经过焖煮，罗汉果的甜味、橘红的甘苦味都会混合在一起，少量的甘草还能补脾益气、清热解毒、祛痰止咳。这一款食疗茶饮可以反复多煲几次，第一次喝完可以继续加点水煲煮，直到没有甜味，颜色也越来越淡。这一款茶饮最好是趁热饮用，热饮有助于化痰，帮助痰液更好的运化开。好啦，朋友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欢迎您的订阅、点赞、收藏、转发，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我们下个视频见。